怎么样，爽不爽？蛮爽的，挺过瘾的。不过回到学校，还是得继续学习、考试、上大学。人生的路不只有一条。那你为什么来振华？人生的往往很多事情，选择权并不在自己手上。但是没关系，我会朝我的方向去努力。我相信总有一天，我会成为我想成为的人。来，给你拍张照吧。啊，不，来嘛！哎，别拍。我们班听他讲课，听他讲课还不如找我呢。那倒是，我不能揍他，但我能揍你。你舍得揍我吗？行，那赶紧走了。哎，天都快黑了，快点吧。那我怎么就只能选一个？这是我见过最好看，是我今年见的最好看。不知足，那就行。哎，怎么了？陆星河，你干什么呢？很明显我在阅读呢。赶紧给我搬回来！我不想坐那儿。你想坐哪儿就坐哪儿。你要是搬了，别人也想搬怎么办？那大家都搬呗。不能搬。我作为班长多说两句啊，这座位这件事儿吧，是根据每个同学不同的学习情况定的，是老师细心安排的呀。咱们总不能辜负老师的一片心心吧？那就我一个人坐这儿，你们都不用动，不就完了吗？你给我一个理由，你凭什么跟别人不一样？为什么5班就能换呢？5班的老师就是比你讲道理。陆星河，好，你喜欢5班是吧？有本事你就给我上5班待着去。你干什么？所以你是转班了吗？算是吧。2个张老师知道吗？哎，等等，这个你跟于华的卷子。哦，你也不怎么样嘛。怎么是你啊？你来干嘛？你来干嘛我就来干嘛。有病！你坐这儿干嘛呀？哎，好巧啊！你怎么啦？没事。谢谢。不用谢。挺贴心。
发卷子了。你考的挺好的。你考怎么样啊？凑合。陆清河，你回家吧，家里更舒服。我不耽误大家时间啊，下课我再收拾。卷子都拿到了吧？错了的同学回去问自己初中老师。过了一个暑假，哎，学的东西全你有还回来了。事不能冲他撒呀，劝的可是无辜的。我也是无辜的。当直线 L 或椭圆的右交点 F20，我说你还真乱来了是吧？不是你让我来我班的吗？我不跟你废话，赶紧给我回去。你怎么耍赖啊？我说陆星河，你分到2班还不知足，你怎么这么自甘堕落？什么意思啊？在我们5班就自甘堕落，跟人瞎起什么哄？追求勇敢自由，不是振华的校训吗？说得好，这不是咱们的校训吧？好，有本事你就永远都别回去！遵命。陆星河，可以啊，交个朋友。好说。明显没慢，走，上去。我可是你柔豪姐。你就不信我治不了他？哎，先让他在我们班待几天，我替你管管，啊。同学，把那儿打扫一下吧。找这个啊？这什么？干什么？对不起啊，那个不是你有病啊你！学年大榜，这对你来说有那么重要吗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行了，别理他，神经病。余淮位置挺靠前的，难怪啊，在军训的时候那么疯狂。哎，你是叫耿耿是吧？我看看啊，耿没有。笑什么呀？我觉得人生苦短，你就不必浪费生命在这上面。不是我的追求，关你什么事？追求退步啊！我建议你现在就滚回你们班。就你那成绩，还关心大榜呢？哎，成绩有那么重要吗？别吵了啊，有话好好说，有话好好说。怎么那么热闹？来，都看我看我，上课。老师好。变速直线运动的位移图像，不是直线，而是曲。后边冒烟的同学，陆星河是吧？我听你们班张老师说你很欣赏我们班。我呢也非常欢迎你常来做客，但是我得跟你说一下啊，我们班虽然自由，上课吃东西这件事儿，在我们班也是不允许的。我再吃一口，行吗？啊，多吃一口。今天跟着我的人都有福气了，全振华最后一份糖醋排骨被老娘抢到了。我给韩旭加几块啊！不是我说你怎么喜欢含蓄那种类型？闷不拉几的不爱说话。我就喜欢。好了，喜欢。不过说真的，要是咱们班凭班草的话，我肯定投陆星河一票。余淮也可以。反正我不投陆星河，我现在最不想看见，最不想看见的就是陆星河。度度是表示运动快慢的物理量，公式啊是这样的啊，大家同学们课堂上睡觉不好，不仅啊容易着凉，而且对咱们这个颈椎
伤害还很大，是不是，余淮？啊？你同桌现在这种状态，你是不是应该照顾他一下？张老师，我也只能帮到这儿。把卷子都收起来吧，今天不讲卷子了，讲新内容。把书翻到17页。函数实际上就是从自变量 x 的集合到函数值 y 的集合的一种对应关系。有些同学都坐最后一排了，还不好好听课，怎么可能学得好？大家看课本上第3题，也有几种简便算法。别光抄，不理解有什么用？相拼。这个简便算法是基础，我就不啰嗦了啊。看下一题，这道题要格外注意，非常容易出错。干嘛呀你？看一下我用红笔标出来的。第5题跟之前的也差不多。x 方减3x加2。第6题就过了啊，大家自己消化一下。张老师，我没听懂。好，我再讲一遍。这道题比较简单，可以从已知条件里推出来。老师，怎么从已知条件里推？张老师，您这速度太快了，我真跟不上。老师，我也不太明白。安静！都没听懂是吧？把耳朵竖起来，好好听。你看，说不懂其实也没什么难的。f(x) 等于你俩刚刚是联合起来调戏交锋是 x 吗？方减3那咱们仨是一伙的呀！闭嘴！分子是6。3x 加2不等于0 ，g 不等于1。玉怀，太谢谢你了！你刚才的每一句听不懂，我都在心里对你心生敬意，外加一句老年语。特别感谢你，你问那些都是我们平时不敢问的。听不懂，就证明你们不是一个世界。别勉强了啊，花点时间在有意义的事情上面。哇塞，张风怒斥图，听起来有点厉害了。从小就认为你们就是要学理科的，就觉得文科是那种理科学不好的人才会去学的。就像现在，你们看看你们班上有几个人在听我讲课呀？就那个最后一排那个同学，你来给我讲讲你对地理的看法。我说说对地理的看法。哦，地理啊。我觉得地理就是吃喝拉撒。为什么呢？你看咱们国家就喜欢吃大米，美国呢就吃汉堡喝牛奶，因为它种不出米，但是牛养得好。话糙理不糙，这同学的这种发散性的思维啊，我觉得你们同学应该好好的学习一下。其实地理基本上就是理科。是理科？对啊。他前面的那位同学，为什么你觉得地理是理科？那我就拿开普勒3大定律来说吧。这3条定律呢，是开普勒在17世纪初发表在自己写的书里面的。第一条定律呢，又叫做轨道定律，是说所有行星绕太阳运行的轨道都是椭圆，而太阳处在椭圆一个焦点上面。第二条定律呢，叫面积定律，对于任何行星来说，它与太阳的连线在相等时间内扫过的面积相等。这位同学，过来，你到黑板上来讲。哎。形象点说，我们用 S 代表太阳，用 E 代表地球。在面积上呢 ，SAE 等于 SBE 等于 SCE， 也就是说，所有行星的轨道半长周的3次方跟公转周期的2次方比值相等。我相信很多同学可能也都知道这3大定律，我理解也不算全面，班门弄斧了。我觉得天上那些离我们太远，我们总是关注太多天上的东西，却不认真对待身边的事物，比如说。日本的铁道文化，铁路经过的每一处风景，无论山川、丛林，还是落满樱花的青森县运河，车票
座位、美食都给人以深刻美好的体验。我觉得这样的地理才是有温度的。我觉得地理并不只是一拍脑袋的浪漫，任何一个学科从最初的建立到发展完善，都是无数天才中的天才做了无数理智而不富含任何情感的推索，才有了我们如今看到这么一点点成果。无论是一个铁轨的铺设，还是宇宙的发展演化，科学就是这么一个没有温度的学科。如果我们只是把它简单的归泥于美景美食，那么也太狭隘了。这位同学说的真的非常的好，不管是自然地理还是人文地理，都是同学们应该好好去掌握的，都是我们应该去涉及跟了解的一些知识。哎，说真的，耿耿，别学文科。你想学什么学什么，听别人意见干嘛？哎，送你的。哇，你干什么呀？干嘛呢？啊，过2天你齐阿姨和林帆不要搬过来了吗？我想在这儿啊给林帆买个新书桌。哦，对了，你这个旧柜子能不能就给林帆用啊？里边的东西回头给你拿屋里去。给他用吧。哎，爸。啊？要不你还是补办一下婚宴吧。其实也没那么麻烦。哎，明天晚上2家人一块吃顿饭就行了啊。张老师，这会儿你家伙！哎呦，陆总干嘛？别动手啊！别着急啊！你怎么能打人呢？来，坐。其实没什么大事儿，我们呀就是把您叫来啊，了解情况。像我上下管理这么大一公司，就是他，真是管不了了。这个在平时啊，您还是应该多跟孩子好好沟通一下。好不容易进了咱这振华了，他跟我说什么不读了，要学什么画画。你2位告诉我，画画有什么用吗？怎么了这？哟，古董啊！你干嘛呀？娃。那你小心点，别弄坏了。哎，你别浪费胶卷儿。给你拍就浪费啊？哎，你干嘛？我去采采风。等，站住！你干嘛去了？哎呀，我回来跟你说。哎，你站住！你等等我。哎，你还我相机！还我！陆星河！哎，干嘛？你们是哪个班的？上课时间不能出去啊！大爷，我给你拍个照呗。哎，你干嘛？他抢，我是把他给你找回来。哎，这。怎么着？你也想出来转转？不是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随便抢别人东西，把相机还我。哎，我说你这人怎么那么没劲呢？用完就还你。上车，带你去兜兜风。你看路，你别偏来偏去的，你看路。哎呀，你吵死了！还不是因为你啊！哎，你会不会拍呀？你别浪费我胶卷啊！那你告诉我怎么拍？笨死了！这个呢是取景器，你就对着这儿取景，这儿调焦距。你要看到里面的画面成一个十字形的直线，你按这个就可以拍了，明白吗？那个，你再说一遍。笨死了！这个是取景器，然后就在这儿调光。这个是取景器，这个是调焦距的，然后这个是调光圈的。好了，知道了。
上车。你拍了2张，还有8张啊？哎呀，知道了，烦死了。谁烦？你还我相机。呼！哎，这都没准备好，你能拍到什么啊？我们生活中很多美好的事情，都不是等你准备好了才出现的。哎，你看那边那个中年大叔，他一个人来海边，是不是想跳海啊？他来的时候是带着女儿来的，他看着自己的女儿跑来跑去，他就想，什么时候能够丢掉她，找个机会撒腿就跑。你看那边那对男女，他俩肯定在热恋中。分手旅行，男方和女方都已经找好了分手的借口，只是在等对方先说出口。哎，那小女孩怎么一个人啊？家长管不管啊？真是，啊，这个女孩就是刚刚那大叔的女儿。你真的变态，还能不能好好聊天啊？哎，我带你去个地方吧。还不回去啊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有不明白的同学，下课再来找我吧。你什么情况？你怎么没说听不懂啊？说了也没用。这耿耿居然敢翘课，看来英语课真是翘课首选。下次老娘也要抓住机会。哎，大家先别走，先别走，你们听我说个事儿。下个周咱们学校要办篮球比赛了。这是只有我才知道的地方。这是哪儿啊？这是我们家停机坪啊。是什么？直升机停机坪。好了，逗你玩了。我也没当真啊。哇塞，好漂亮啊！要不是我带你来这儿，你今天能看到这么漂亮的景色啊？还说都是因为你害我逃课。逃课算什么？什么正华，什么2班，什么成绩，都见鬼去吧！你怎么跟个小孩似的呀？你要不要来试试？没事儿，你在这喊2声，没人听得见。来吧，我教你，让学校、考试、白痴老师都见鬼去吧！让学校、考试，再大声点，再大声点！让学校、考试都见鬼去吧！让学校、考试都见鬼去吧！哎，怎么样，爽不爽？蛮爽的，挺过瘾的。不过回到学校，还是得继续学习、考试、上大学。人生的路不只有一条。那你为什么来振华？人生的往往很多事情，选择权并不在自己手上。但是没关系，我会朝我的方向去努力。我相信总有一天，我会成为我想成为的人。来，给你拍张照吧。啊，不，来嘛！哎，别拍！哎，你们班听他讲课，听他讲课还不如找我呢。那倒是，我不能揍他，但我能揍你。你舍得揍我吗？行，那我赶紧走了。哎，跳入快黑了，快点吧。